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6月30日AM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小大事代，头先就来报连载。在今日透早，中国人大常委会表决通过香港版本的国安法，蔡英文认为是中国对香港失约背信。安心路补助对7月1日开始施行，交通部观光局提出39亿的补助预算，要进行国内观光产业。加拿大的太阳剧团这半年来巡回演出拢取消，唔但无赚到钱，佫负债美金10亿，至到成千破产。讲到7月1日，就是香港主权移交转到中国的23周年。不过，伫咧前一天，中国人大的常委会表决香港版本的国安法，这162位的人大常委无人反对，自安的通过。中国按算伫7月1日透早要举行记者会，对外说明内容。面对着这款的局面，总统蔡英文认为讲，这是中国对香港失约，也证明讲一国两制是袂严谨的。今年是香港主权移交23周年，伫7月7日移交日进前，中国人大常委会表决港版国安法，162个人大常委全部拢通过，嘛代表北京会进一步介入你管理香港。香港地首人郑月娥嘛正式表决通过，但是表明讲无适合透露内容。亦都喺呢2日咧，有好多揣測報導，無論係關於條文或者甚至係人事嘅安排，所以我覺得咧，我喺呢度呢一刻咧並不適合去回應任何嘅提問或者係有關一啲嘅解釋。根據香港媒體指出，草案規定4類危害國家安全的罪行，包括分裂國家、顛覆國家政權、恐怖活動，也閣有勾結外國，也是境外勢力危害國家安全罪。其中分裂國家甲顛覆國家政權2項罪行，相關可能會關規死人。對此，總統蔡英文認為，如此一來證明一國兩制是無法度做的。中國曾經承諾過香港50年不變哦，這個國安法的通過，讓人感到就是說，他這個承諾哦。確實是打了很大的折扣哈。那我們對於這個中國沒有辦法履行他的承諾這件事情，感到非常的失望哈。那這也證明了一國兩制是不可行的。陸委會嚴正譴責港版國安法傷害香港高度自治及核心價值。中國通過港版國安法，陸委會連續發2篇新聞稿，嚴正批評北京背棄對香港的承諾，會侵害到香港高度自治，也個核心的價值。行政院發言人丁儀明是衷心支持香港人爭取民主自由的立場無變。領導關懷設置的台港服務交流辦公室，嘛會為7月7日正式運作。另外，因為中國強推港版國安法，美國29宣布撤銷對香港特殊待遇的地位，引發中國不滿。對美方上述錯誤行徑，中方決定對在涉港問題上表現惡劣的美方人員實施簽證限制。無你驚中國嘅嗆聲，美國國務卿蓬佩奧閣發文，認為中國行為再度顯示北京拒絕承擔破壞香港嘅責任。港版國安法嘅通過，唔但引發美中再度對決，日本嘛對出表達遺憾。記者綜合報道。中國今日表決通過香港版本的國安法，不過詳細條文卻攏無對外風聲走漏。這個法案一通過，黃之鋒也隨表示講，要辭掉香港政治秘書長的職務，也講伊要退黨。伊上界煩惱就是伊本人的性命安危。其他創黨的成員也攏退黨啊。香港政治也宣布要解散，連其他香港的獨立組織也同款解散啊。當羅安冊店的創辦人林榮基也講，上界煩惱黃之鋒的安全，也愛香港。少年人就愛大聲保護家己。港版國安法打表決通過，黃之鋒喺面冊寫講，甲香港政治秘書長的職務辭掉，而且退出香港政治，表示伊煩惱伊性命有危險，啥物人嘛無法度確定明仔，會以個人身份來實行伊的信念。另外幾個創黨成員周庭、羅冠聰嘛小連續退黨，香港政治煞咧宣布解散，而且停止一切會晤。另外幾個訴求港獨的組織，像講香港民陣陣線，還有學生黨員，嘛表示解散香港地區的全體成員。最大的不是害怕，而是最大的不知道未來可以怎樣走下去。如果我們這些還在學生動員的人，他們我們去宣傳一些違反國安法的東西的時候，也有可能會影響一些自己退出的成員，他們之後的生活。
香港社运组织拢解散，真正就要推出港版国安法通过。义团媒的创办人李智英甲黄之锋会伫咧头一波去用列名单，已经来台湾的东路湾册店创办人林永基坦白讲，已经烦恼黄之锋的个人安全，呼吁香港的少年人爱先保护家己。我希望他也要先离开，也不单单是王之锋一个，其他年轻人也是这样。香港这个地方只是一个地理名词而已，我们先把我们这个地理名词移开，我们香港才有可能是光复香港。林明基嘛表示，已经甲其他流亡伫咧美国、英国、德国的香港人筹办避风疫，专门替流亡的香港人提供义务的资讯。即马港版国安法的条文是真秘密，真侪人大甲政协常委下晡去中联办出席座談，會後也是表示，雖然無清楚具體條文，但是堅定支持。具體內容咧係未有嘅，堅定不移地支持同埋擁護國安法嘅成立嘅。喺人大常委喺立呢個法嘅時候，亦都知道香港人冇死刑，咁所以成個法例係冇死刑。7月7日就特別講話，緬甸的7一遊行所起予警方反對，是2003年以來頭一屆。緬甸表示已經提出上訴，緬甸負責責任，但候選強調講以個人的身份，提早宣布堅持7月7日舉辦反港版國安法的遊行，呼籲香港人必須要表態，袂當驚講徛出來，若無絕對會漸漸失去自由甲權利。記者綜合報道。今仔透早，中國通過香港版本的國安法了後，中國的智庫佇中答也來發文，講美軍有一隻反潛機早起對日本航母基地出發，背對南海，而且離中國的海岸基準線無到45海里。中國官方媒體也佇網絡發布講，戰機佇山東號航空母艦做起降的訓練。有專家也表示講，這一切行為，中國是要證明講，因的山東號已經有在調修正啦。中美軍事相打繼續升溫，中國智庫也出，美軍一隻P-8A 反潛機30為日本航母基地出發，飛往南海。大致注意是，軍機離中國海岸基準線無到45里處，而且航線位於台灣海峽中線附近。學者分析，美國對中國傳達清楚的戰略信號，呼籲強軍遵守台海中線。台湾海峡还是一个虚拟的中线，作为就是说海峡两岸的一个分界线了哦。那么所以基本还是有这个意义在里面这样。那但北京基本上是不承认这个台海的虚拟中线。中國官方媒體伫推特發布幾套相片，將鸚鵡戰機佇中國第2航母山東號航艦進行起降訓練。因為山東號目前由原咧試航訓練，學者解讀中國這個對外釋出山東號已經具備作戰能力的信息。此外，日本防衛省發布強軍護衛艦濱江艦26出強高度進入太平洋，預備行江浙的航線返航。這是日本宣布對台改名前以來，解放軍頭一擺派軍艦到強公島海峽交代。東北方這個宮古海峽。他派出的是轟炸機，他就是在向美國展示說，必要的時候他會攻擊加索納基地。強軍2隻防禦轟炸機佇同一天為東海升空兩過強固水道，出現咱國東部空襲，這已經是因6月第10擺交代。美國海軍預備主動發表聲明，尼米茲甲雷根號戰鬥群出現菲律賓海實施聯合軍演，展現守護印太地區決心。面對美軍8港2度雙航艦軍演，中國宣布7月7日佇西沙群島展開5艦軍演。從第3艦隊的2艘航艦尼米茲跟羅斯福都向前支援第7艦隊的雷根號，他們最着重是菲律賓海水下的這些中國核潛艦的可能行動，這是水下戰場，這可能更為重要，而且更為關鍵。學者表示，美軍有3階段反制中國攻打美國本土，分別佇南海水下封鎖中國核潛艦，包括海峽進行包圍作戰，加佇菲律賓海的跟蹤行動。美中兩國佇南海的水下競爭將會更加多大地關注。記者綜合報道。針對着國民黨本盤監察院人事提名，率去佔領立法院風波，總統蔡英文在今日頭擺對外回應。蔡英文認為講，這份名單比馬英九做總統的時更較有進步性。總統府秘書長蘇嘉全下晡也帶考試院正副院長甲委員被提名人去拜會朝野黨團，不過國民黨甲民眾黨卻是干拒絕。考降人事案近來引起真濟爭議，不過總統府秘書長蘇嘉全、30餘元率領考試院正副院長被提名人吳永春、周鳳賢，甲9位考委被提名人拜會立法院長游錫堃甲朝野黨團，不過在野黨只有時代力量黨團接受拜會。就是說這一屆，我們希望它是一個最後一屆的這個考監兩院
时力党团虽然接受拜会，也无被记哩各提费口感，其他在野党更较无互因好面色。国民党发声明拒绝拜会，批评民进党伫立法院以多数暴力欢迎霸道，互调野气氛无好。台湾民众党也拒绝拜会，也伫党团总部外挂布条啊抗议。本党团的立场就是现在就是不要接受这样的名单，那我们拒绝被摸头的。国民党党团以及民众党啊，那么下午不愿意接受我们的拜会我想我们是尊重他们的决定。那么后续我们仍然会继续来争取他们的支持。对顶日国民党占领机场，阻止检察院人士甲马前总统办公室批评，蔡政府也甲真歹看蔡英文总统3日头一摆回应。那我们相信这是一张是不错的名单那我也要请各界好好的看一下这张名单，那尤其是马前总统也好好的看这张名单，这张名单绝对比他所提的名单来得好，更有进步性。立法院伫7月17进行口感2院的人事动议权案投票，对外界质疑民进党废除口感的决心。蔡总统再次表示，目前是修宪完成前的过渡期，口感也是爱继续运作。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咱台湾疫情当地稳定，就业者要引进国际邮轮，要推出一个合作国内外岛省一个的行程。这只邮轮在今透早停伫基隆港，全员拢爱踮喺顶头检疫14天了后，体检阴性，也阁爱自主健康管理7天，才会当正式接待旅客。工作人员挂行李落船，由专门的通道入去发烧体检站，探索幕后邮轮早起7点外靠港基隆西化第3码头。这是今年2月7日补办成好登的基隆港了后，经过4个多月，才阁有国际邮轮靠港。船顶的人员必须要全部通过14天的居家检疫了后，才阁自主健康管理7天，到时阵才会当开始营运。检疫期间有发生有传染、有确诊的状况，我们应该是会暂停，然后会请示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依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指示意见来办理。机关署甲移民署派真侪工作人员早起就伫咧港区准备，探索幕后船顶的工作人员全部拢是外籍人士，总共有588个人，除了50个留伫咧船顶居家检疫，其他都早起9点开始分配落船。期间有一个船员流鼻水，另外一个有5个外国女性船员身体无爽快，分别去救护车送去病院以外，其他的人员是用煤灰做冷胖的方式，坐游览车去防疫旅馆，要进行14天的居家检疫。担心会是有的，但是据了解，他们在船上那段时间，他们也都是很安全的，并没有有这个武汉疫情，他们没有病状出现。探索幕后会暂时停伫咧基隆港3礼拜，若是船顶的人员全部完成检疫，而且采检是阴性，预计8月初2开始会开始营运5抓离岛跳岛的行程。大小的旅行社表示，头一批行程目前已经有1700个旅客预订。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安心旅游补助，7月初1就要开始试用咯。交通部观光局提出39亿的补助预算，要振兴国内观光产业。不过，有民众反映讲，有一寡业者颠倒甲介绍加权。观光局也表示讲，若准民众要使用安心旅游补助，业者说甲介绍加权者，政府是有权利甲业者取消资格。安心旅游7月初1实施，为期4个月，自由行部分，hiệu大每人每一间房间补助1000块，离岛搁再增加1000块。团体旅游每人每天补助700块，上悬是7万块，部分平常时甲假日拢能使用。不过最近传出有旅宿业者在地起价，花莲民宿业者讲，这是有人经由非官方方式订房，互中人抽手续费才变较贵。他用这种照片去吸引这些人说我在花莲可以帮你订到这样的房间的住宿。其实它中间的差价，它赚走，会变成花莲的业者在哄抬物价。疫情落来了后，东部旅游慢慢回升，尤其是花莲台东，即阵房间真歹订，加上安心旅游7月初1实施，就更较歹订。业者讲，饭店房间介绍本来就分大小价，大价较贵一寡，不过强调袂在地起价。过了疫情，连续假期有连续的假期的优惠，它的额度会比较高一点，但并不是说有违背这个定价的规则。疫情期间一定是全10年来最大的优惠，那现在呢是已经在恢复中了，所以呢我们只是说现在价格跟去年的暑假一定是一样的，不会去随便的涨价。观光局讲，若是业者利用安心旅游补助方案去碰价，应取消伊的补助资格。订了
可能就是活动期间7月到10月之间的房间，那业者又说你要参加安心旅游，那我就要加多少价格，就是这就会是我们认为参加活动期间的所谓的一个红毯价格，我们会提前是评估是不是要让他退出这个活动。观光局讲，自由行的秀大讲座，即阵已经有超过10万名民众登录，参加业者超过8000间，是入来民众甲业者参加上热烈的一摆。除了民众欢迎，旅宿业房间介绍一直要起起来进行，而且各县市政府无定期去查，确保应维持在合理的市场介绍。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台中火力发电厂日前甲2号机停放，台中市政府依照空污法甲台电罚2000万，而且也要甲台电的董事长送办。面对着这款问题，经济部长亲身来回应，认为中火拢有伫咧做，也有伫咧改善，中火是受到冤屈啦。毋那安尼，要学者来甲台电相挺，认为台中市政府是伫咧做政治操作。毋过中部3县市的首长却是做伙抗议，认为中火有伫咧污染空气品质。中火出库外，电风面台第2天的静坐抗议加上绝食的激烈手段，下昼4点外，国民党台中市议员吴建和都未抗力，分队上衣。慢慢下来，慢慢下来，小心。这个可以。那也执政的中彰投3县市县市长也同齐伫中火门口写完静坐，也抗议台电中客2号机的行为造成公平恶化。要高抬贵手，要你帮忙护航。县市长一定爱出来对口，县市长一定爱替咱的民众发声。严重的抗议啊！中国已经抗议，不能这样燃烧，反对。好，我们坚持反对战争。中火2号机中客空气议题的行为，哪加了中央甲地方政府的对抗，台中市政府用真悬的罚款甲司法手段，和经济部长亲上火线，替中火化枉屈。一方面肯定检讨成效，也为中火2号机背书。稳定供电是很重要啦。我们这个2号机都是已经经过空品的改良过的一个非常好的品质啦。台中市政府这样子一直不断的这样恐吓，那确实给同仁很大的压力啦。此外，现代环工系教授曾炳杰、前台中市环保局长洪正中在内4位学者，3早早起出面挺中火，认为现阶段台电无检讨的义务，批评台中市政府伫中火议题面脆色的政治操作。既然天然气还没有发电的时候，其实按照当初自治条例的一个初旨来讲的话，其实台电并没有义务要来遵守生煤自治减40%的一个要求。学者指出，现阶段中火检讨达到许可量的事情，是用分林高雄的碳电来补齐，等于是将污染转互其他市，无符合环境证据。呼吁台中市政府用科学理性的方式来共同面对空污改善的议题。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台东公司的经营权要三钱，恐怕是愈来愈激烈。今年股东会所发生公司派加市场派股东双方对峙局面，公司派是用尽办法要互林过文彦保调经营权，不过市场派推出的独立董事，也就是前立委黄国昌，伊批评公司派做法伤过无合理，若准是无改，恐惊会臭名国际。近400多位的台东工会员工，伫中关社员台东公司派股东会报道处大门口，也有大批穿乌衫的保全维持秩序。也毋过，台东市场派也动员大队人马进场投票，两派人马对立，跟他进入股东会场前，都发生几啊摆冲突，场面陷入混乱。这个入资已经很明显的、确实的是存在啊。3年建设，王官员这几年市场派这几年一再的就想要入侵我们大同的经营权吧，他就只是要盖房子而已。那如果说他把我们的工厂都拆掉了去盖房子，那我们员工的工作权在哪里？台东公司派即期市场派有6尊兄，市场派是抗议台东公司董事长林过文彦为了控制经营权，排除外部股东，包括唔予股东报道，也是无予股东选票，甚至也封存股东电子投票，彻底破坏市场秩序。如果经营者做得不好，要自己虚心检讨。任何人都不能逾越主管机关跟金管会的裁判，来剥夺股东的股东权。
今年台东董事改选，要选出6席董事甲3席独当席次，最后公司派全体出地9席，市场派全部无了了。林过文验补助经营权，公司派以3院建设当做王工厂长人，违反公司并购法标记，删除过半股票表决权。为了要去捍卫一个无能的经营者。结果他可以自己兼主席、兼裁判、兼仲裁者、兼自己要把超过50%的股权，全部剥夺人家的投票权。此例一开，会沦落成说，只要主席喜欢，任何不支持我的人，通通都不可以有投票权。大同公司呢，目无法纪，那请主管机关呢，务必要严正的执法。面对公投会选举结果，也引起现场市场派股东的不满，大声喊封存选票选举无效，场面甚至爆发烧杀冲突，一度特殊大乱。投保中心表示，台东认定背景外资保管银行甲证券投资专户涉及违法律师，敢是有律师纪律，应该由政府机关认定，目前相关单位正在调查。台东无应该剥夺股东的权利。记者综合报道。中华电信伫今仔日举行5G 的开台典礼，这也代表咱台湾进入到5G 时代。消费者上界关心的，依然是爱开偌济钱才会当使用的。其中无限制使用5G，也就是在你使用用碳海方案，上限是1个月1399块。台湾大哥大也伫咧刚刚宣布开台，来做伙来拼5G 的市场。3、2、1，中华电信5G正式启用。用手比出5个姿势，电信头家中华电信宣告台湾5G世代正式来呀！中华电信手头休领先开台，受到外界关心的资费方案嘛出来呀！有买手机啊，甲公盟号2种选择，上限用碳海是1399。今天为止呢，我们中华电信已经建设完成了2000座的5G 基地台。好，那我们预计在今年底，我们会达到4000座的5G 基地台。那我们在3年内，我们会建设超过1万座的5G 基地台。中华电信表示，5G 信号包括6都甲地转2号相关电顶的地区，预计开台涵盖率17%，年底会当到30%，明年60%。买互中华电信一个人抢大戏，大哥大经伫咧同一天5G 开台，同款嘛是扫8种资费方案，费用同款是对月租599至2699，两间电信大咖资费大比拼。中华电信煞明年1月初3进前来办，1个月来599至1199块，地当享受上网流量翻倍送，啊毋过为着避免流量的怪收。出现一个人办上网，全家会用碳海。中华电信1399以上的用碳海方案，热点分享量若是到真崩地降速，啊毋过大哥大说甲伊无共款，若是伫咧10月31进前来办5G用碳海方案，热点分享量嘛是在利用，佮加额所有资费无限数，包来卡电话免费。看有没有机会挑战1半以上的用户，既有的用户转换5G 的渗透率达到1半以上。目前我们在3年内看不到用户有什么应用可以用到5G 网速的级数啦，所以我们觉得电信3雄或电信5雄，所有人的5G 网速都是非常快的。业者坦白讲，台湾5G有真大的建设费用。啊，毋过收费真低，无法度靠网络资费来回收成本，必须要伫其他的领域来提高回报率。目前电信业者敢若剩阮团还未公布资费，预计7月初3举办记者会。啊，若是台湾之星甲亚太电信是预计伫咧今年第3季来开台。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啊，紧听歌说分明，全世界治疗武汉肺炎的死亡人数已经要超过50万人。世界卫生组织的秘书长谭德赛也表示讲，为着要提升对抗病毒的能力，对后礼拜开始会派团队去到中国调查病毒的起源。另外，欧盟也宣布讲，对7月1日开始，允准14个非欧盟的安全国家会当入境。不过，这寡14个国家无包括美国、中国甲台湾。意大利首都罗马的观光胜地巴洛克式风格特雷维喷水泉，29岁网有看到游客形影，啊，毋过明显甲伊早袂比致。啊，若是4科维亚餐厅的豪华座位嘛拢无人，佮加上游客占上侪美国公民，无伫咧后面要开放的名单内底，对观光生涯是真无乐观。È molto importante, diciamo perché sono un paese che ha molti abitanti, comunque il turista è un numero elevato, cioè che viene comunque a Roma è sempre venuto. Se quelli non vengono, giustamente diminuisce ogni cosa, ecco.
根据统计，第二超1500万的美国游客会去欧洲，不过后面特别伫咧7月初1开放14个为后面国家国民的入境名单内底。不过因为疫情继续伫咧拖，确诊甲破病死去的人数是全世界第一名，全去互排除。全球疫情第2甲第3严重的巴西甲俄罗斯嘛是同款。若是纽西兰、澳洲、日本、南韩等等的国家，拢伫咧开放名单内底。对西班牙来讲，观光业嘛是真重要。业者针对美国观光客袂当伫咧7月初1入境的代志，感觉真遗憾。Pero si están esperando que sale mejor y si pueden venir todo el mundo, sea de Estados Unidos, de Rusia, lo que quiera. 台湾甲中国即个拢去互排除伫咧安全名单以外，毋过后面对中国确实有条件。强调讲，若是中国愿意开放后面旅客入境，后面嘛准备允准互中国游客入境。BBC 指出，这份名单是后面的成员国根据正经考虑比拼了后所产生的名单。德国甲西班牙希望名单愈短愈好，毋过热情拢可观光的希腊甲葡萄牙希望名单愈长愈好。法国是希望透过互会员节来开放，这份名单每2礼拜会修改一改，无得靠美国会伫咧后一波的开放名单内底去互列入去。若是英国原本计划伫咧7月初4进一步针对非必要的商店，包括酒吧、餐厅开放营业。毋过中部有35万人口的城市列斯特，过去2礼拜放连社交关节了后，确诊人数增加真济，每10万人的确诊人数要到723个人，占过去1礼拜全英国确诊数量的10%。自从英国政府宣布伫30开始，针对列斯特进行封城的禁足令，呼吁民众唔通去这个城市。这嘛是英国头一届进行大型区域性的防疫封城措施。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这批武汉肺炎的疫情影响到各行各业，其中加拿大正出名的特技表演团太阳剧团，这半年来世界巡回演出是全部取消，若无赚到钱，而且阁负债美金10亿。29也声称破产定证，自称3000多名员工。加拿大太阳剧团是当代音乐美戏表演的代表，全场免用一只动物领袖，全部靠华丽舞台创意甲表演者实在特技演出。带予观众奇幻的视觉响应，成立36年来，巡回全球300外城市，盈利真好。不过新冠病毒疫情拖到全球，太阳剧团3月起取消几60场的国际演出，拢无收入，负债超过10亿美金，陷入经营危机。剧团离到申请破产，加这底许无薪假的3000多名员工辞掉。魁北克法院30点开庭前，若受批准，太阳剧团也伫美国申请破产保护。剧团执行长纳马尔讲，希望重整了后，应继续团结，创造精彩演出。一旦商业条件稳准，恢复营运，也打算重新搁再请这绝大部分奉辞了员工继续来进行演出。太阳剧团已经甲3大股东，包括美国私募基金 TPG 资本、中国的复星国际，也佮有加拿大养老基金魁北克独特投资集团，讲好收买债务，并且资助3亿美金的协议。魁北克政府投资署也投入2亿美金的债务融资，正济投资，也确保剧团应留伫魁北克。The arrangement is that when the foreign shareholders, namely Fosun, the Chinese partner, and TPG want to sell, we want the option to buy. 随着美国疫情搁再恶化，纽约市的百老汇41组剧院29宣布取消秋天演出，今年拢未重新营业。明年1月初3进前，所有场次开放观众退换票。百老汇在今年3月中因应防疫暂时关门，虽然已经进入分阶段解除封城，不过最近美国西部甲南部侪州疫情快速恶化，为了防范第2波疫情搁再来，空间真话对着防范疫情不利的艺文表演产业，复苏之路要真侪障碍。记者综合报道。中国甲印度发生冲突了后，印度的民众除了抵制中国的产品以外，印度政府对29开始也用着保护国家安全甲运输做理由，禁止使用中国所开发的手机 App。中国甲印度边界的加勒湾河谷地区，伫15暗时爆发2边的士兵冲突，造成至少20名印度官兵死亡。因为代志发生了后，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讲是印度的军人先使人引发冲突，让印度民众真不满，发起抵制中国产品的风潮。印度政府嘛伫29宣布禁止用中国开发的 App， 包括抖音、微信，拢总59个应用软体。जो ये भारत और चाइना को लेकर जो विवाद हो रहा है उससे ये डिसीजन सही है बट सरकार से ये मतलब कहना चाहूँगी कि
इंडियन ऐप कोई लॉन्च करे जिससे लोगों को जैसे टिकटॉक से रोजी रोजगार जो भी ये चलता था तो उससे कोई प्रॉब्लम ना हो। 环社公司统计，社交影片应用软体抖音的用户是印度人上济，差不多有1亿2000万人，占全部用户40%。这嘛恐惊会互创立抖音的北京字节跳动科技公司在印度扩大招募，计划投资10亿美金，成立资料中心的计划受到打击。不过，印度法务部长表示，因为受到资讯口偷提起有侵犯用户隐私的投诉，认为这中国 App 会危害印度主权、甲完整、国防、国家安全、甲公共秩序，所以要求这 App 下架。 By banning these apps, a message has been given by India to the rest of the world that it's not going to go ahead and tolerate any such exercises which are aimed to somehow interfere in its internal matters. 目前可经济的 App 包括通讯软体、微信、哈罗、加微博、阿里巴巴、浏览器、UC Browser、资讯阅读平台、UC News， 还有游戏软体内容的分证，这拢是伫印度真正的软体。目前也未确定什么时阵会开始禁止这个 App。 也毋过伫收到命令了后，谷歌甲苹果嘛必须爱为印度用户的软体商店内底删除这个 App。记者陈世东整理报道。 根据着上新的研究显示，天寒地冻的南极，这30年来暖化速度是世界平均的3倍。主要原因是热带西太平洋地区海面温度加悬，小风吹入去南极。虽然讲这是自然的现象，不过人为造成的部分有偌济呢？目前是真歹计算。 根据2009发布的自然气候变迁期刊报告，1989年到2018年30年中间，分析20个位在南极洲的观测站的数字，发现平均气温升悬1.8度，甲全球同期升悬0.5度到0.6度比较，足足悬了3倍。 科学家指出，造成南极暖化主要原因，甲1万公里以外热带地区的海面温度上升有关系。过去30年来，热带西太平洋地区，也就是澳洲北方、巴布亚纽几内亚、赤道附近的海面温度一直上升，小的空气对这往南极输送，造成南极气温也在咧提悬。 尽管这是几十年来一摆周期的自然变化，不过研究人员指出，人类研究南极气候只有大约60年的时间，所知影真有限，真难判定人类排放温室气体影响南极暖化程度有偌多。伫这时阵，芬兰、挪威甲瑞典核子安全监督组织顶礼拜讲，北欧地区大气中测得少量的放射性同位素铯134、铯137加镣103，不过对人体环境无害。 荷兰公卫机构认为，这辐射物质可能来自俄罗斯西部，怀疑是俄国核电厂燃料元件受损害。不过，这样讲法2009号克里姆林宫的发言人佩斯科夫否认。 Вы знаете, что у нас абсолютно совершенная современная система обеспечения радиационной, мониторинга радиационной безопасности. Никаких, как вы видели, оповещений о каких-то угрожающих ситуациях или аварийных ситуациях нет, поэтому здесь мы не знаем источник этих сообщений специалистов из Нидерландов. 记者综合报道。 今日台湾各地头天气犹原是正热，上界悬的温度出现伫台东的金峰有38度半。另外，受到反盛应现象影响，今年7月到9月气温恐怕会比英国较少热。若讲到热天较接近的风台，气象局也预测讲，下半年会有3个至5个风台会影响到咱的台湾。 好长的鹰野真东四界蒙烟散布，对花的山林景色看起来蒙蒙蒙。花东唱国头红皮沙，四界拢是红皮鹰野，佮加上日头赤夜夜，温度真悬，当地居民拢讲无爽快，又搁翕又搁垃圾，尤其是伫咧树荫下骹食冰纳凉。台东非常的热，但是有凉风，还 OK。一整天下来，所有的家具啊什么都灰尘一大堆啊，人也很闷，很不舒服啊。 中央气象局的资料显示，台东金峰伫咧30下晡2:50分测到全台湾上高温，出现38.5度。第二是花莲球里甲倒溪，拢超过37.5度的高温。另外，上北顶高的悬区，拢是感觉式的灯号。若是高温烧热的天气，可能还该继续一段时间。
气象局表示，目前西北太平洋敢若2个风台形成，预计下半年风台形成的数量是正常只较少，超有21个到25个，有3个至5个会侵犯台湾。由于台风生成的位置相对于台湾比较近，所以跟上一年比较起来，侵袭台风的台风强度相对来讲会比较弱一点。气象局表示，目前热带地区的海气状态接近正常，不过反性的现象有发展的趋势，致使今年热浪可能会更较烧热。另外，嘛要提醒民众，7月份开始进入风台季，民众要提早甲预防风台准备做好，嘛要注意热天高温甲雷公性。记者综合报道。全世界因为武汉肺炎当咧严重时阵，正伫中国阁出现一种猪仔的新型流感病毒。根据着外国媒体报道，讲这款病毒会当传染予人，若阵变种了后，可能会出现人喂予人的情形。咱的疾管署也表示讲，虽然无法度判断烧话情形，不过也是会甲做好防疫。武汉肺炎的疫情伫全世界累计超过1000万人确诊，各有50万人死亡。目前疫苗甲药啊拢在研发的阶段。但是根据 BBC 的报道指出，有科学家伫中国发现一种伫台湾的新型流感病毒有猪仔喂予人的可能性。2016年开始呢，变成一个在大陆的猪只里面的一个主要的病毒。它是一只新的病毒，原来的抗体是没效，因为会使用人类的受体感染人类，而且已经有至少20%的猪工作者被感染了。对研究报告指出，这种病毒亲像是2009年的墨西哥猪流感，但是佫无完全相像。当年的杀伤力无亲像想的遐尼大，是早期的流感病毒甲猪流感的病毒有共款的所在，所以年岁较大的人是免疫。也若是国内专家指出，这种 G4EA.H1N1 的病毒，伫咧猪传予人的方面是会走接触传染途径，目前也无法度证实敢会人传予人，但是病毒是真够适应人体。那在一些动物实验也发现了这个病毒株，可以在人类的呼吸道上皮细胞复制，然后也可以感染雪貂。因为新兴传染病绝大部分的来源还是来自于人畜共通传染病，包括现在的 SARS-CoV-2 也是。所以对于人畜共通传染病的监测呢，是疾病监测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疾管署表示，对报告当中也无法度看出病毒感受人传予人的现象，但是嘛是爱提醒禽畜业者、甲屠宰业者，伫咧做工课的时阵爱挂喙暗、穿防护衫，做好自我保护，才会当降低风险。因为即马是全面防疫的时代，警戒是绝对袂当放零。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这回武汉肺炎的疫情，和本地流保讲真健全的艺文产业变加搁卡胆。虽然政府的纾困甲振兴对艺文工作者有一寡帮赞，不过就学者认为讲，政府需要制定文化政策，补助无同款的平台，替一寡艺文工作者创造无同款的就业机会。阮有10几场，阮有10几场的这个物件建设起啦。受疫情冲击，台湾本土剧团金鸡演社创办人王英如讲，遮做戏衫拢无法度穿去台顶，就连工作室的行事历是拢到6月初7，全台湾解除封锁了后，才有演出的行程。无法度出团的这段时间，演员练太极拳维持体力，也把握时间甲过去要演过经典大戏的影像整理起来，替后续的展览做准备。表演艺术就是你人拢是活跳跳的，你演才有钱。做一场是了一场，你佫梅花说佫愈上中但是咧政府规定，咱就照起工来啦吼。所以政府这个物件当然是足好的，安尼莫去误事，安尼就好啊。我伫这个艺文界30-40年的经验啦吼，常常有困难啦吼，有困难。这个困难实在是较大是讲拢毋捌拄过，包括2003年的SARS都无遮严重。过去几个月疫情当在团时，国家音乐厅、电影院、甲剧场拢无开放，为少艺文工作者是拢靠政府的纾困金过日子。即阵政府煞进行方案，发3倍券，搁再煞艺放券，就望艺文产业会使起死回生。不过学者认为，要刺激艺文消费，单靠纾困金恐惊也阁无够。美国经济大萧条的时候，那美国政府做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政策。一大笔钱下去，然后补助艺文创作，然后它留下来，那不只是公共艺术，然后有很多的艺术文化的作品。我觉得政府也可以从这样的思考。
1930年代美国经济大萧条的时，要请买1万个艺术家，替政府的办公大楼、社区等等的机构创作领薪水，也留真侪艺术作品。当年罗斯福所提出的艺术振兴政策，在这波疫情到位的时，是搁一届去互提起。国家表演艺术中心的董事长朱宗庆认为，替艺术家打造搁较侪舞台，这个产业才有法度拍断手骨、电倒用。人才技能是上重要的，你若无专业，其他都免讲啦吼。啊，这方面咱台湾算足用的啦。这波疫情也让未来艺文产业的形态给了各种的可能性。我们确实看到未来的新常态，就比如我刚才讲内容的串流，然后所谓的 AR/VR 的运用，虚拟跟实体的这一种所谓的界限不断的在消失，然后新的创作的可能性正在发展中，我们需要更大的计划政策去支持它。经营剧团27年的王英如也说出艺术界真侪年来所面对的危机。买票来去看表演、看展览的吼，连一杯珍珠奶茶的价值都无，你看卖啊咧。这就是因为咱台湾的美学的这个基础拍了无好，你人无食饭会死啊，灵魂无艺术会怎啊冷去，会袂水开。艺术文化是咱国家的灵魂，除了纾困和振兴方案，艺术教育要安怎定根，让观众愿意支持艺文产业，需要更较侪政策来支持。记者阿明金、张玉水、林坤明台北报道。晚间杂志就调查台湾上好的大学，今年已经到第5年啊。今年综合大学的排名前4名依然是台大、清大、成大、高大，不过中山大学却是甲中央大学拍落来，才做今年的第5名。以学术成就、教学表现、国际化程度、社会影响、推广甲产学修日和财务体制做基底，晚间今年评比台湾最佳大学，甲教学表现的比重有关到15%，那面向有效的指标佫增加到39项。综合大学前4名依然是台大、清大、成大、高大，不过中山大学这届是头一届进入来第5名。其实非常的重视教学这一块，当国际社会越来越重视教学的情况下，中山的表现就越来越好。中山家己筹备补助学生的平均经验是全台湾第1名，照联合国影像发展目标的名次是第2名，国际教师比例、本国学生出国交流人数是第4名，拢是排名变悬的主要原因。可以跟国际接轨，让老师尝试各式各样的一个教学的一个教室空间。我们目标设定100间，现在事实上到去年我们已经改造了56间。地英也真欢喜看到中山的科研教学甲社会影响去互看到，嘛认为讲高等教育若是有更较侪资源加入来，一定会当培养更较侪人才。若是一直排名是第1名的台大是表示，伫咧社会责任这个指标也阁有拍拼的空间。台湾大学不在最前面，我马上就警觉到了。显然，台湾大学在社会大众的心目当中，并没有做到最好。文化上大学前10名的排列甲去年同款，台师大、政大甲淡江分别列做前3名。私立大学的部分，以下相关以后的科研力量较强，前5名都有4间是医科大学，北医也是摕到冠军。其这类前5强也是国立科大的天下。虽然4大类排名无真大的改变，不过远见认为讲，这块指标会当提供予大学来观察评比，敢是有未来大学的必要条件。若是会当找到优势，唔免拼第1，嘛会当变做学生的唯一选择。记者综合报道。人讲坐船看海影，红岛特别1年的基隆市，明仔载7月初1就重新开放路，也因为捌发生讲乱招人客现象，今年也全部改做是线顶登记，而且船票价也拢是统一的介绍。基隆市政府也表示讲，目前网络登记也已经全部拢满了。有台湾两主称呼的基隆级7月初1将正式开放坐船登岛，为基隆碧沙渔港出发，航程20分钟内。基隆市府为了杜绝过往码头的游客乱象，头一摆全面改采网络预约制、统一票价，并且限价每天1200人登岛，配合疫情解禁。市府统计7月份的报名已经满了。这个登记之后，其实就有一点这种爆满的感觉。那其实不只是游基隆屿，其实今天那个包括邮轮的部分，超过1700以上的一个游客的登记的涌入哈，觉得有这样子所谓
的报复性的这种旅游，当然可以带来商机。基隆区位于基隆市东北方大约6公里，面积大约24公顷，是甲陕市乌云堡石兴安山岩形成的火山岛。3早基隆市府举行开岛启航，导览员指出，岛上地质期间甲900种生物鸟类生态拢特地伫登产时详细观赏。的石头的形状，你都想象不到。像我们现在最流行的象鼻岩。它这里也有象鼻。平常都是基隆在地人嘛，平常是从基隆看向基隆屿的方向。那现在终于有一个反向的，可以去观看基隆的美好。基隆区西南边向着和平岛甲陆地方向看去，也可当看到基隆海岸海洋小派的特殊景象。那这阵西岛会当看岛屿的全景，也毋过基隆外海水气充足，登岛佚佗也要有拄着落雨的心理准备。记者综合报道。伫咧高雄北边外海有停几只商船，这款船却故意甲船只判断系统关掉，甚至暗时时阵无爱开电火。若准当着落雨，甚至是大雾的时阵，渔船的雷达有可能无法度感应到，就可能直接撞击你啊！渔船也希望讲主管机关赶紧处理化解这款的海上危机。这全部拢商船啊！雷达云幕顶面黄色的光点是6月30日下晡停伫高雄米罗区外海商船，为了要省合法拍定停靠费用，规期非法踢伫外海，有渔民暗时出海掠鱼时启动着商船，损失严重。落雨落时阵歹，看到火船伫边仔时阵无，已经袂赴啊，弄落啊啦，弄落是拄好，速度没有很快啦，速度无足紧啦，所以讲是拄好。前面这边凹进来啦。拄到相关状况，渔民毋拿一个影响当地渔会来求助，要以代表找海巡署这主管机关到地协商。之前的话都在3海里附近，那现在有退出了3海里之外，然后有数量大概以前都大概30-40艘，现在大概不到30艘，会持续的那个强力来执行那个广播驱离跟那个搜证的工作。米罗区渔会讲，商船乱停问题一直拢存在。今年因为疫情，商船修理减少，为了省成本，乱停的状况变得更加严重。武汉疫情也增加，今年那个商船的停泊的数量又更多，上届就给2下。因为商船大部分是外国籍，也是停伫非咱国领海范围，不管是非法乱停，也是甲船舶自动识别系统关起来。除非商船有效有开入来咱国港口，若无拢来伊管辖，只靠海巡署甲高雄港塔台驱离也是可控。变作军队也是一个难题。记者综合报道。海巡署人员29下晡伫彰化线西发现一只死去海猪，专家也推测讲，这只是西部海蟹较罕得看的亚波水鹅，而且伊的身躯顶有真侪夹着伤的空喙，可能是水流甲尸体冲过来的。详细死亡原因搁来调查。渔民使渔船协助将死伫彰化线西河道内北边的海猪拖回岸边，搁以吊车吊起来。这只长大约220公分、宽45公分的海猪，脚趾片是青肤色。专家初步研判，不排除是西部海蟹较少看的佛氏海猪。抵达现场后，因鲸豚人距岸过远，无法打捞，便联系正在作业中渔民协助拖带。经成大鲸豚研究中心人员确认，该品种为较常出现于太平洋海域的佛氏海豚。海巡人员29下昼1点外。协报死亡海猪，随即请求渔民支援协助运回。中华鲸豚协会指出，佛氏海猪大部分出现伫台湾南部甲巴士海峡较深的海域，即摆不排除是伫台湾南部海峡死亡后，便涌流到中部海边。也就是在巴士海峡附近出现，对他们来讲是正常的。那他如果一旦在那边死亡之后，就有可能顺着洋流就到这个台湾的西部，像是彰化、云林。它的咬痕我们还在做进一步的确认，怀疑跟鲨鱼的那个咬痕是有关系的。鲸豚专家指出，佛氏海猪体型低肥，小三角形的领章甲明显的眼部乌大。过去也捌伫深海湾发现死亡个体，也毋过记录相对较少。这只死亡的佛氏海猪是少年母的个体。根据农委会资料，佛氏海猪的体积较细，甲深海的白海猪、甲偏僻海猪饲地领域无共规定出现。这只死亡的佛氏海猪已经交予生态海洋生物甲鲸豚研究中心进一步的解剖研究。记者综合报道。
高雄头一组老人甲少年的社会主体7月初1开放申请，除了20岁到40岁家庭一年收入无超过111万的少年人会当申请以外，另外也提供60岁以上的时代来申请。一户14平，内面的设备是正舒适。外表擦白色，阳台是黑色简单风。这栋位于高雄市前进高小对面的大楼，原本是厝龄有50年的警察宿舍，整修后是头一批老青共居的社会主体，内底规划什么拢有。沙发跟我们的餐桌椅，还有包括我们的空调、冰箱，社会住宅塑造就是一卡皮箱，轻松入住的概念。家具家电全部拢有，囡仔房也阁特别规划有门、顾全温书。这2房1厅就约有14平，月租7500，相当实惠。只要是适合伫高雄，也是伫高雄工作，年纪伫20岁到40岁之间的青年，家庭收入无超过110万，都有资格申请。30%是给这个居住弱势的人，包括低收、中低收、单亲那身心障碍年满65岁以上。中北大所在也阁特别去掉门店，互动线搁较无阻碍。卫浴设备也有花手，连冲水设备拢采用感应式。互中者生活更较便利。7月初1开始，为期2礼拜将开放申请，最后抽签决定，租约为期3年，互老中青3代大做伙享受天伦乐，也有良好的居住品质。记者综合报道。伫咧上山文创园区内面的图书馆，日前也搬到园区北边，较早用来洗身躯的液池，会当看到历史古迹，也会当看到无同款空间设计的图书馆。带着设计师的脚步，行入上山文创园区的夜景啊，一个礼拜4家拢是册，各种类的册拢有，非常的多。山内细节灯光了后，规个面真开阔，涂骹规个做立落，亲像液池啊共款。看册人行下楼梯，虽然毋是真正进门泉，毋过敢若像浸伫册内底，也好图书馆，毋那只是图书馆。让这个地方不是只是放很多的 row of books， 而是让很多人可以来这边 celebrate 书的 knowledge， 还有这些房子的历史跟文化。来到另外一个所在，这是半世纪以来头一摆公开的上山文创园区夜景啊，是当年做婚的女工洗肠的所在，充满古味的泰鲁，铺伫液池内底。通风的天井是日本时代留落来，行到外口是花园。设计师讲，图书馆传递知识，而户外花园是知识的延伸。室外也是一个室外植物园的一个想法，就是室外的图书馆，所以我们来可以认识100种植物，事实上就带了知识回去的。对。位在上山文创园区的不只是图书馆，拥有超过2万本设计图书资料，超过100种国内外设计期刊。这摆搬到新的地点，在空间甲设计上结合古早夜景的意象来打造，创造全新的看册体验。记者综合报道。嘴讲爸母话，手写台语文。伫咧台北有一位母语妈妈，伊本身就是环境教育人员，毋但对画图真有兴趣，而且真爱台语。也发现讲市面真歹找到小解生态台语册，伊就开始画花画草，标示台语文，希望囡仔伫生活当中会当学到台语。大家讲伊亲像包药纸叫人破白白，所以是。有主意，你要安尼改好名是吧？目睭贴甲大下大蕊，看妈妈画的图，阿仁当伫咧认捌即只身躯乌乌，好做粉椒用的一种蜡叶。陈丽轩提出真侪水彩作品，对看叶树、麻叶石到阿美族的清茶，图画边仔拢有台文字甲罗马字。陈丽轩讲，因为伫咧市面顶真好找到这种台语生态教材，也因为伊本身是教育环境人员，加上爱画图、爱台语，伊怎家己画，也伫面册创一个平台，和人分享。我足希望台语这个语言会当足健康的活落去，所以伊足需要咱甲。阮细汉的时候，常咧讲的字，爱捡倒来讲，啊，佫有新的字，爱，就算毋知影，嘛是会当含老师、含专家讨论，啊，佫创造新的字出来。敢知影即只是啥物？放假。嘿，放假。全台语的生动环境，其实是陈丽轩的坚持。伊毋但对有生的时阵开始接触台语，也和厝内的人共同打造全母语的生活环境，和囡仔做伙定根。毋过，这项母语家庭的坚持，伫囡仔上幼稚园大量接触华语时，也拄到一寡挑战。
囡仔去读册了后，伊就学着做侪华语新的词。啊，伊台语若无迄种长篇的故事，互伊过去学着做侪无共款的面向，好比讲天文，伊的华语足紧就会比伊的台语搁较厉害，搁较强势。为着延续学校以外使用台语的机会，陈丽萱和济的台语家庭创活动，亲像去野外行踏，打造生活中的台语情景，互囡仔有无共的生活刺激，也维持讲母语的自信。记者阿敏金张玉水台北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北部地区对28度到36度，中部地区对26度到35度，南部地区对26度到34度，东部地区对27度到35度。咱来看外岛地区，对27度到32度。还有未来3天气象。新闻的最后，也带咱观众朋友四界行行看看咧，也感谢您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马仔看的时间，咱再会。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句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电推小姐。前几天甲朋友冤家，心情有淡薄仔艰苦，真歹势。咱今仔日要讲的事是吃亏。吃亏汉字写作吃亏，罗马字写作可以吃，可为亏，吃入声第4调。亏第1调，吃亏其实就是现代词可怜啊的意思。早前常常咧用，不过现主时已经较少人用啊，真无彩。吃亏是一个真水的词，若无人用，则真正是可怜啊。甲伤心、吃亏意思差不多的，阁有怨气、气心、懊恼。忧愁、郁卒、苦楚、心酸等等，台语词内面有这么多伤心的话意词，才有人讲，咱台湾人是对伤心真有感觉的一个民族。嘛无怪古早的台语歌、台语电影内面，悲恋拢是上主要的题材，怨气、气心拢是心情无好。不过，这两个词较有，拢是你啦，这种怪罪别人的意思，甲吃亏这种较属于自卑自叹的感觉无同。懊恼是无甲代志处理好势，所以感觉真后悔的心情，主要是针对代志发展的烦恼。忧愁甲郁卒是长时间的伤心，有可能因为感情状况。生活，
也是为着人生大细项代志咧烦恼，逐工拢会心糟糟，足无快活。啊，若苦楚甲心酸吼，迄种感觉较强，若像心肝头有尖咧尾共款，亲像有人讲，我君离开千里远，明日思君心酸酸，迄种苦楚甲心酸。人讲好花难得成双对，心美无伴伊就上吃亏。虽然大家拢介意双双对对，有人做伴，毋过其实一个人生活嘛真幸福，无遐尼可怜啦。留吃亏、怨气、切心、懊恼、郁卒、苦楚、心酸。人的心情有好有歹，真正常。有时感觉家己真吃亏，嘛无要紧。当有困难的时，爱记得振作哦。今仔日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咱后摆再会。